only for love is the fruit for the lips。 他身上好像有种魔力，能让人特别放心。鲜花瓶有用不着这么多鲜花呀。啊，这不是吃的，江先生要用这花瓣。花瓣是吃的，撒床，撒浴缸。江先生谈恋爱了？你胡说什么？你不在上面厨房，在那边做什么？刀光练的怎么样？不是答应好我说要跟我一起做派对的零食吗？哈尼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帮助你的。哈尼现在需要你的帮忙。我说过哈尼吗？你这人别耍赖啊，你这样就没意思了。你朋友是不是没吃过什么好东西啊？你打算拿这些烤糊的东西照顾他们？你要是不想让我给你丢人丢得太惨，你就赶紧帮忙。只要你今天帮我，你就是全世界最好的大厨。我就给你按摩15分钟，然后呢，可以扮猪，可以扮狗。先攒着吧，我今天没心情。小凡凡啊，你火了。哎，去拿点法棍过来。干什么用啊？教你做普切塔，简单省时又好吃。又快又好，看着视频就做不到。他身上好像有种魔力，能让人特别放心。我该不是依赖上他了吧？不能依赖他，要让他依赖我。天哪，我脑子里想的都是什么呀？我喜欢的是宋逸然。回报，只能吃更多的好吃的来报答你了。